真正的老上海人，真正的有钱人都在这块儿。一个小别墅啊，看着破破烂烂的，一栋都一个小目标，甚至有一栋有好几个小目标。然后我一直对这个老房子有兴趣，所以我现在带你们去找几个本地的房东啥的了解一下，进去看一看。走。哎，你好，你好。哎呦，这是你的车吗？崔校长，经常看你视频啊。那好办了。这我的两老宝贝，这车呢是1998年用到今天的，也是我的标志啊。这是什么车来的？法拉利是吧？庞迪亚克火鸟。啊，火鸟，我以为是。这个房子是你的？哎，我家里啊。这样外面太热了，咱们进屋里坐一会儿。好。哎呀，我家里不换鞋，不用换鞋啊，不换鞋，我真家里不换鞋。这个房子多少年了？这个房子是1921年的老建筑，105年。对啊，这个房子是你？这个房子呢是我父亲98年买下来的。像这种房子有几个？还有一个。有这两个房子，那啥也不用干了。你今年多大？45岁。就是如果我不是崔校长的话，这个房子我估计这一辈子我都进不来。第一，我买不起，我不买，我不是主人，谁能让我进来？所以说，你今天要带我参观一下。我大致给你介绍一下。介绍。很多人呢对老洋房呢，他是非常感兴趣的。对，我都特别感兴趣。对，很多人呢在老洋房呢都是在电影里看到的。那我简单讲讲啊。好。其实老建筑呢，它有别于现在新的那个别墅。老洋房它不一定是豪宅，它也不一定体量很大啊。但是呢，它的地段好。老洋房呢是上海的一个标志。崔校长，您平时喜欢你不代表啊？我不代表不代表。我是便宜的呢，我不爱带，贵的我带不起。哎呦，我呢喜欢中，为什么？我觉得中外面的壳体就像老建筑，但是呢，它里面的灵魂呢是机械，机械的魅力啊是电子品永远无法比拟的。这个机械都是暴露式的，就能看到里面的结构。对。这个金呢也是好几百年了吗？这个你看，不像。你眼睛相当厉害。这只是翻新的，有一个编号是全球第15个。来，我接着呢，你看壁炉是很重要的。这个壁炉现在能用啊。原来有的人就算有了老洋房把壁炉去掉了，他觉得没有用啊。这个东西又有灰尘，有时候空调打了这里穿风。打开以后，你看这个可以调节火力的，可以。而且呢，这种可以讲200-300年前的壁炉里面已经有了环保的概念。你300年前这个工艺，300年前的相当牛逼了。而且呢，满满的使用痕迹，我也不去擦。有的人把它擦得很干净。我觉得这个呢，就是一种历史的韵味，诉说着当年的故事。哎，这里还有一瓶80几年的 XO， 你看这灰尘多吧？上面的灰尘都保存着。这是拍卖来的，原来是我家里的。现在买不到，这个是清屏的 XO， 现在买不到。上楼再看，我呢1楼全部是中中，2楼这里我是喜欢西洋乐器古典8音琴。哎呦，这上面全是小窟窿眼儿，这个每一个坑每一个眼都是一个音符就是一个音符，都是一个音符。那这是哪个年代的东西？这个是1840几年的，它每一张啊就是一个唱片。这上面坑咋做的？这上面的坑手工的，手工凿出来的。手工凿的。但是你要知道，在200年前，它找了定位。对呀，这怎么定位的？有没有电脑？有没有排版？有没有 CD？ 人聪明了。哎呀，这个太高级了，这个。现在市面上仅存的这么大盘面的古典8音琴不多，上面还有更猛的8音琴。崔校长，这个东西呢也有故事。我在英国的路边捡来的。我有一次去旅游，有一个百货公司倒闭，路边全是这个路灯，放在室内的路灯。我问他买吧，他说这个我们丢掉了，你意思意思。你要知道我们以前出去带现金的都是，那我马上意思意思拿走。后来我运回来运了很贵，因为整块大理石的，准备放在花园里。那后来想想这个东西，你要知道我们有时候马上黑掉了，那我就放在这里。挺好。哎，那我觉得也蛮好嘛，放在我那个办公桌边上。崔校长，你再来看看，前面的那个呢是放在客厅的，这个呢是放在什么起居室里的，这个是中高音，前面的是中低音，前面是什么？是视听环节。如果你觉得这个好听，来，请付款。还有付钱？付钱怎么付？来，崔校长你来，投币的啊。哎，好玩吧？好玩啊！崔校长，我一直讲，有的东西不贵，有人讲这东西值钱吧？我说不值钱，在我们国粹面前，包括有的什么瓷器啊什么，真的是一文不值。但是它带给我的乐趣是一种社交属性，这个东西你会带很多朋友来听啊。对。你拿个碗啊什么，你整天炫没有意义。对，你看一下这上面啊，凿完了以后，这上面都有一个毛茬嘛，就是靠着这个毛茬拨动它这个音乐嘛，对吧？对。这个太神奇了。家里放什么东西，觉得心情爽，
收音机，有的人一觉得这个是什么？打印机啊？这不是啊，这不是打印机啊，收银机收钱的，不长，130几年。这个牌子呢叫 National， 在国外的收银机里面是非常普遍。哎，你看啊 ，A B D E H K，6个人6把钥匙，6个收银员，每人1把钥匙。现在收银机上面钥匙齐的非常少 ，A B D E H K， 为什么没有 C？为什么没有 F？你看下面对应的收银盒 A B D E H K 没有 C 啊，也没有 F， 因为怕 C 被篡改成 D，因为在以前没有电脑，打字机也是后面的事情了啊，对，原来都是手写，在财务上面 C 如果一划对面变成 O 了，或者变成 D 了，F 一划就变成 E 了，所以收银机在国际惯例上面都没有 C 和 F。每次打开的时候都是收钱的时候，它是有个仪式感。像我们现在，某某某到账10元，来听一下，当年是怎样的？啪的钱就出来了。对，而且你看那叮的声音到现在还有。我再给你看一下啊，它每一盒声音都不一样。那这个东西是不是放在大酒楼啊什么的？一定是24小时服务的那些地方。来，那个崔校长来看一下，里面啊，你看100多年前的收银条，收银条都有，工厂里用的维斯垃圾，反正我都在。然后呢，有的人讲要去翻新，我觉得没有必要。你包括这里碰到的胶水，没有必要。新是新的感觉，老是老的感觉，老玩老的，新玩新的。有时候啊，我就喜欢坐在这里喝茶。这个房子呢，是我自己设计。1998年呢，这个房子，我父亲拿下来以后呢，我是2013年就装修成这个样子了。当年呢，也请了比较知名的设计师那开的那个天价，我付不出这个钱呢。不错，他有个固定概念，哇，你的房子在这里，有钱，不把你干死这个8层皮啊！设计费200万，远远不止。我为了省钱，13年的时候我拿不出这个钱来。设计师再牛逼，他一定没有书上的大师厉害。我呢有一个非常聪明的包工头，复刻。有人讲，哎呦，你这请了什么大师？给我们介绍介绍。没有，要么你把我，你就是大师，你把我请去。崔校长，我们下去坐着慢慢聊，好吧？那唐总就是按我来说，我们都是农村出身的。对我来说，你就是含着金钥匙出身。因为啥？你的父辈给你留2套这么大的房子，我在网上查个资料，就这一套房子好像就上亿吧。那个时候00几年刚开始玩房子的时候，那我就觉得，当时我身边的朋友条件好一点，全部买车，口袋里有个30万，那绝对29万全是买车的。当时人家那个时候车就是牌面。那个我身边几个朋友玩房子、炒房团那些人要买房子，我就觉得能行吗？那房子能会涨上去啊？那个时候我就开始弄了以后觉得，哎，不错，好像吃到一点小甜头。05、06年是他们搞物流、搞冷链这种东西，我也搞起来了。后来呢，10年呢搞商铺。你家兄弟几个？独养儿子。那你父母对你要求是不是很高？我父母对我的要求呢，其实是蛮高的，因为我从小读书蛮好的。父亲是做什么的？我父亲呢，其实也和我一样，职业房东，也是职业房东。是不是到你父亲这一辈儿，基本上就是没有做太大的生意了？一个是旱涝保收，也不用怎么干。90几年房子起来的时候，买了点房子，买了点商铺，包括有一些厂房现在在收租，以这个形式。厂房只要不要去投资，不要去败坏家产就行。钱不是花掉的，全是亏掉的，这句非常经典你花不了多少，钱不是花掉的，全是亏掉的，全是。就是你爷爷留的钱给你爸爸，你爸留的钱你没亏掉，已经很 OK 了。旱涝保收，稳固向前，在当今这个时代下，我认为是比较重要的。我们90年代一起玩车的那些小伙伴嘛，现在都是中年人了，很多都倒下了，那不停的打牌，有的不停的在，我觉得叫打引号的超越父辈，不停的有项目，不停的有干，最终干倒下来，把这父辈的钱全部败光了，他也不叫败，他是创业，不停的创业，不停的有项目，不停的有这个各种各样的那个想法，我认为很激进，是好的，但是我觉得最终的结果不好。我认为论一个事情的成败，过程并不重要，结果很重要。在我这个自己的一个世界观，包括人生观里面呢，我也遵循了可能比较听父母的话。我呢不创业的，不创业，守业。你叫我，哎呦，这个我们几个朋友我们去开个会所，我们去搞个什么项目我是不大有兴趣的，不搞的。快乐跟金钱有关吗？快乐和我认为钱一定是能解决很多快乐的问题。那有人讲，那你要做大
我认为做大这句话是非常难的，而且是存在非常大的风险。它是需要天时地利人和，对加你的努力，对吧？我呢是医药世家，我觉得身体比较重要。而且呢，我还是喜欢及时行乐。人呢，你要说规划，我5年后干嘛，10年后，人想不到明天后天。对，及时行乐，过得不要太辛苦。明白了。生活呢不需要太多的钱，生活呢是要一种态度，要你自己的一个生活方式。我觉得我的生活方式呢是比较正向的。有人觉得特讨厌我，哎呦装的不行啊，大天热穿个短裤上面穿个西装，带个领结装的不行。那我觉得这我喜欢，我开心，这是我的生活方式。这是我的方式。有的人牛仔裤上面剪个洞，那我也觉得也没啥。而且呢，我觉得这样的生活方式呢，在我心中符合我的对精致生活的一种要求。可能我的外表人家接受不了，但是我的内在还是很多人还是他也听你讲了以后他也不抗拒。大环境经济不怎么好嘛，因为现在很多人说你不创业就是赚钱了，你创业就亏钱。大学的年轻人都很迷茫。我觉得崔校长您讲的是对，但是我觉得哪个时代赚钱都困难。那02、03年我们那个时候，现在回头20几年前，那个房子啪啦啪啦上来的时候，那很多人讲简单但在当时的时候也困难那个时候工资人家就2000多块钱，也很困难。但是我觉得很多年轻人说一开口就我要创业，我要干嘛？我觉得年轻人一定脚踏实地的要好好打工，把一件事打明白，一定要好好打工。如果你在岗位上，在基层工作上，你不是佼佼者，你绝对不适合创业。不适合创业，你本职工作都做不好，你怎么创业？对不对？你烧菜的时候一定是掌勺，如果你做到了，这家餐厅的厨师长，或者是什么样子，店长能独当一面了，你才能创业。你到大城市去做到这样一个层面，你到自己的2线、3线、4线城市，你去创业，搞一个小餐厅，搞一个小饭店，我认为这个是可以的。如果你掌勺都没搞明白，你今天要开火锅店来搞餐饮了，那一定是输的，必死无疑。而且现在年轻人的试错性不多的，原来好像我们比如说要亏了钱，想办法再赚回来，现在亏了钱再赚回来比较难。现在有一家公司能正常给你加薪，能正常5号10号给你发工资，都是好工作。我人长得不顶流，比不了顶流，但是呢，活在自己世界里，跟去年比，我还是有进步，这我就觉得非常的开心。那你的生活，我跟你讲，那在中国里面就是99.99%。没有，真的没有，你是那个真的没有，塔尖上之人。